姐，我朋友叫我去外边吃饭嘞，中午我都不回来啊。你哪个朋友？就我那一个发小梦刚从南方回来，非叫我一块聚聚。反正也没有别人家，要不然咱一块去吧。小娟，我就不去了。你俩这好长时间没见面了，这见面到那好好说说话。那好吧，姐，回来我给你烧好吃的。那我先去啊。哎，小娟，你等一下，你出去吃饭得多带点钱儿，还有你这衣裳也不着换一下。你朋友不是从大城市回来吗？也不能叫他太小瞧咱呀。哎呀，姐，俺从小玩到大都不在意这。那你给这钱拿上。不用姐，我带有，我先去啊。哎，那你路上慢点啊。好。喂，喂，小娟，你到底来了没有？我还有半个小时到，咋？哎呀，俺几个基本上都吃好了。对了，你记得带钱过来啊，俺脚都没带钱。啊？你不是就咱俩吗？哎呀，俺几个朋友非得跟着一块来，你记得多带钱啊，过来买点就行了。哦。小娟，家里来快渴了，还上来买海鲜了。我自己吃不行呀。哟，你姐平时还挺节省的哦，你买这些海鲜回去，你姐回家不说你浪费啊？是呀，俺姐平时挺节省的。那我今个正好做点好吃的，慰劳一下俺姐。这说的丫头嘴呀，要你管？你这个吃挺热了，你凶是干凶哎？天蓝的像一支水星光的情书，温婉律动的风轻的像一场欢愉时的追逐，安抚人间荒芜。蝉鸣着过造了蒲公英的旅途，迎着风起起伏伏，阳光和清澈要同色追逐，像你眼眸里的温度。哎姐，回来啊！哎，小娟，你不是跟你发小去聚会吃饭去了？你这咋又回来了？赶紧先洗手吃饭。小娟，你不是跟你发小去聚会去了？咋还有时间做饭？还炒这多菜？俺本来……小娟，你今天安的啥心？放鸽子是吧？还要卖1000多块钱一单。姐，别提了。我走到半路，他给我打电话说他们几个吃好啊。不是说叫你给萍萍你2个去聚一聚吗？主要是他提醒我让我多带点钱去，这哪是叫我去吃饭啊，分明是叫我去买单的嘛。哎呀，真没想到以前玩的那好，现在人心咋变化真大了，真是让我无语。小娟别难过了。姐，我也不难过，我想通了，他又没有真心给我当朋友，我又何必为难自己，对吧？所以啊，我根本都没去。确实是这样的，有些关系需要我们用心去维护，但是不属于我们的圈子，
我们不必要强行去容忍。就是呀，我想了想，见你平时对自己那节省，有啥好吃的也都留给我，我不如给这吃饭钱拿回来做一顿大餐，慰劳你，这不比聚会更香？你这闺女，赶紧吃饭。好。